小爱，你还要你的衣服吗？你还要你的衣服吗？你的衣服，你的衣服在我这边，你还要吗？我带回去，我带回去也是给祥子啊。他放在床头上，你他放在床头垫着。啊。这是什么？阿秀，哎，阿秀，你再拍一下这是什么果？阿秀，你是不是行？那个是桂花。桂花呀。桂花有结果的。是啊。这里是桂花。桂花结的什么？它那个芽，就是种子吧。种子，好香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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你看看人家佩姐。现在到了这个线上面是吧？我也不知道这是正还是线。我们从那个寨里面到这个县城上面。那炳哥他们在那里买点东西，我顺便过来看一下，看看钓钓鱼。今天的晚上可能还要去秋城那边，不是说可能哦，是还要去哦。大声点，真爱，这样叫真。对，你站在那里摸一下那个灯笼，你摸得到吗？哦，还好你不够，还好你够高。我说你摸不到的话，都没有航航高，好像都能摸到。哎，跟他讲呢。干嘛？那是抱不一样喽。哦，阿婶摸，阿婶抱着就摸不到了不？我们又来到秋子这里了。上次我看的那个树莓好多好多好多啊，然后没有熟。我现在要去体验一下摘那个树莓，拿穿一串一串的回来，怎么样？你知道在哪里吗？知道啊，那里。你不要把我带丢了，你第一次来呀？对、哦、我都忘了你是第一次来，我是。我不是第一次来，我是第二次来。熟了感觉。走去看一下在哪个地方。学得更像了你。哇哇哇哇！你现在真的是横行霸道了你。好这呀，你光往那里挪啥用？不学啦，走啦，走啦，走啦！尿尿，你都有标包尿片了，尿尿。走教，哎，你知道教吗？啊，教，教，教姨，教姨，对啦。好，那里面有什么？啊？真的有鱼那里。那里面是什么？真的有鱼。不信你看我。你不要抱着他两个人掉下去了哈。那天我走到边边那里，他都有。哦，你看，看见没？树莓好大一个，就比较小。拿三五。大哥吗？很酸啊，好像这表情是很酸吗？这太小了，酸吗？掉了吗？这太小了，我们去找大个一点。走啊，好，往前面走。狗狗不敢去。他越跑，他越追他呢。他不怕。你不怕啊？他不怕。嘿，周围，嘿，周，嘿，周，嘿，走到别人家去了，
跑到别人家去了。想去混饭吃吗？想去混饭吃。姑姑。姑姑。姑。耶。有砍哦。怎么没看见了呢？走的不都被人家摘完了。肯定了，都这么久了。走了，你看下雨了，不要看了，那几颗弄不上来的。我感觉小黑的大长腿可以够得到。那么远，你看。不行，越是得不到就越想要。真的是。等一下，我掉下去，你抓救我。我是没办法，我会游泳。放弃吧。哎，有啊。真的是一颗都不放过。我是没有看见一颗，好不好？哇哇！哟，吹一下，吹一下，口水都吹出来了，接着，好吃了，可以吃了。尝一下甜不甜？哇！哈哈哈哈哈！再吹一下，再吹一下。吃那个，那个比较红，那个比较甜哈，那个比较甜。哦，焦姨手上那个比较甜，焦姨手上那个。哦，甜不甜？你那么说吧，我辛辛苦苦摘的哦。是你吃，我看看甜不甜。哇，好香啊！你想不吃？你那什么表情？就走啦？那不然？那那刚才你又吐掉？刚刚又不要。哇，一口塞到嘴巴，走了走了，喂喂，第一次来这种地方，什么感受？就是感受嘛，就是感觉空气很新鲜了、哦，这里哦，比我们那里新鲜，因为我那里有些工业呀、啊，我们那里工业比这里多，你看那种，哇，一看上去很清晰啊，晴空万里，也不是说晴空万里，这边是晴空万里，这边全都是乌云，是吗？听说了，刚刚我们在挖笋的时候，哇，一片黑，然后那个水哗啦啦的就滴下来了。我们刚到家，哇，那个太阳倍儿大。这种地方合不合适养老？这个地方真的适合养老，舒服哦，好舒服哦，而且它的那种空气哦，闻起来好舒服那种感觉。对啊，主要这里没有什么工业。对。对，污染没那么大。你看它这边的树啊，你看，哇，我跟你讲哦。这边有一窝宝贝，长得有点像壁虎的那一种，我觉得它肥的咯。啊，我知道，我知道，我那里也有啊，少而已。但是它这里的好肥，我刚刚看到那有一只在那边走，我不怕那个东西，就是。那有些什么？